福岛核电厂24号中午正式启动核污水排放入海。This water that is being released has been treated and diluted, and the radioactive component known as tritium, which has raised so much attention around the world. 根据东电计划，单日排放量大约为460吨，预计将持续17天，总共会排大约7800吨的核污水进入太平洋。而2023年八月到2024年三月底，预定排放量为3.12万吨，大约是福岛核电厂存放总量的2.3%。对此，日韩两国今天都强烈抗议。韩国一群大学生企图冲进驻日大使馆抗议，目前已经被警方强行带走。而日本民众则是到东京电力公司前举布条抗议，布条上写着不要排放核污水入海，并且用大声公喊话。两岸外交部今天都做出回应，我国外交部维持原能会说法，强调敦促日方并且监控，大陆则是强烈批评日方的作为。日方既未解决国际社会关于核污染水净化装置的长期可靠性、核污染水数据的真实准确性、排海监测安排的有效性等重大关切。日本强推核污染水排海不正当、不合理、不必要，我们奉劝日方不要从一己私利出发，将核污染的风险转嫁给全人类。尽管东电表示核污水排放入海后将测量氚浓度，最快将在27号公布检测结果，不过大陆海关总署则是宣布全面暂停进口日本所有水产品。针对日本核污水排入太平洋，香港专家建议即日起应少吃大型鱼类，像是黑尾鱼这种属于食物链高的生物，会吸入不同污染物，可能对人体造成伤害。此外，海床泥土污染浓度较高，因此要少吃底栖性鱼类，像是比目鱼，以及会过滤水中有机物的蚌壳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